乌尼娜米乌米桑，大家好，我是穆拉斯。今天这个时间呢，要特别带大家来认识怎么制作梅子酒，还有梅子酵素。大家有没有看到，在我前面的这一盘梅子，是我们家自己种的梅子。又到了一年一度采收梅子的季节。为什么要采梅子呢？那当然是因为我们要做梅子酒啦。耶、yeah! ，没错，所以我们现在就要来采梅子。可是我会害怕采梅子哎。你又把总指甲拆下来哦。请看历史画面。啊！我要种梅子酵素给我自己喝。两只手，你们没有讲牛拉再拉，你们不是会踩？嗯，好、啊，这两个手啊。两个啊，两个手，一个手这样拉下来，梅子酵素和梅子酿吧，圆满成功。